原来我过去跟他的相处，我以为让他有得选，但是实际上却是没得选。最近有一个让我很深的感悟是，其实你找到一段很好的关系，不是你在这一段关系里面不会输，而是你是在这段关系里面不怕输的那一个。然后如果对方就是说现在太晚了，我就说没关系，在你决定走以前，我都会这样做。哇，帅爆他！帅！欢迎来到人生解扣方程式，我是节目主持人 Jaco。Hello， 大家好，我是助理主持人香玉。这一集我们要来聊一聊关系修复这一个很难的议题。虽然说我们没办法把所有关系修复的具体任务呢讲得非常透彻因为它的任务真的太多。但是我们挑2个很主要的，一定要做好的事。那这2个如果有做到呢，相信对你一定会有一些帮助可是第2个我们会来聊的是，那在修复的过程，我们会很容易产生哪些自我的内耗打架，造成了我们想要修复这段关系，可是呢，却很有可能却事倍功半第一个我们先来谈，通常在关系修复里面，我们要能够做到的第一大任务，就是要让对方从不愿意沟通到愿意沟通。所以我们整理了5个很常见的对方不愿意沟通的原因。那我们如何对症下药的去让他愿意开口说那第一点是对方不知道怎么说，或者是他根本就还没有想清楚。好，我觉得今天如果我们遇到的这个沟通对象他是因为还没有想清楚，所以一直不愿意说。这个时候我们只要记得2个要点。第一个要点是，你要让对方感觉得到你是愿意等他想清楚之后，再来共同讨论出一个彼此可以接受的结果。你要让他可以感觉得到这件事。第2个呢，你要可以去确认他现在到底是有在思考还是没有在思考这件事。对，因为有一种情况是他就不想跟你沟通了，对不对？可是呢，如果我们今天假设的情况是他是还没有想清楚，那或许你可以问他说，我之前一直有想要跟你讨论什么事，然后慢慢的就是我发现只要跟你提到这个点，然后你就不太愿意回应，甚至我在其他情况下我想要跟你对话，其实你好像也不太愿意跟我说呢。那我其实很重视你，我也很重视这段关系。你会愿意跟我聊聊看你对这件事情的感受或想法吗？我先说这次的对话，我绝对不会再打断你。对，甚至呢，你聊完之后，我也不会再强加我的想法在你身上。所以这个概念有点像是你把过去让他就是会选择不说的原因全部先把它拿掉，然后看他愿不愿意跟你讲。如果还愿意呢，就还有得救那第2点呢，就是有一方的态度总是比较强硬，所以另外一方又觉得说了也没用，反正到最后不都要听你的。我觉得如果说今天我们能够意识到自己过去的行为是强硬的，我得说这件事超不容易。因为通常很强硬的人不一定可以发现到自己是强硬的。然后我都还记得，就是我曾经有收过类似的讯息，他是说他好像跟他的另外一半交往大概7、8个月，其实一开始都不错，一开始2个人都不错，但是到后来慢慢的他会发现他的另外一半开始不太愿意跟他沟通，也不太愿意说，然后他是看了我几集影片之后，他才开始意识到原来我过去跟他的相处，我是不太听他说话的人。哇，对，原来我过去跟他的相处，我以为让他有得选，但是实际上却是没得选。因此，如果你是看到这边，你能够去回想到过去跟他的对话相处、争执，是不是很多时候你都只偏向你想要的结果？如果呢是这一个的话，你就记得接下来你在跟他的沟通你有可能要有好长一段时间，是要能够从行为上能够去做到说你愿意先尊重他的意见，尊重他的想法，这个是第一个小任务。第2个小任务是你要能够在不经意间，适合的时机点突然提到说，我其实某一次就是跟你对话的时候，我发现那一次跟你沟通，我的态度真的太硬了。
我以为我是在跟你沟通，但实际上我好像让你陷入一种没得选的情况这样。那这个是我的问题，我需要跟你道个歉。我讲个例子，我不知道这边可不可以提问，就是我儿子啊，我都会固定时间要带他去剪头发。然后比如说我可能这一周我就会跟他约下一周，但是我其实已经决定下一周就是一定要带他去剪头发了，然后我就会问他说，那我们礼拜六还是礼拜日去剪？就是我假装可以让他可以选礼拜六或礼拜日，但是其实到最后都还是要跟我去剪头发。对，就是你假定了一定得剪头发。对。然后可是我心里又觉得这件事情是必要的啊。我还能怎么做？我觉得如果是类似这样的情况，我还是很强势。等于他一定得剪嘛，对不对？对啊。为什么他一定得剪？因为看起来没精神啊，然后蓬头垢面就不帅啊。好，但是他不在乎他帅不帅嘛，对不对？可能他的那个标准跟我不太一样。懂。我觉得其实如果把这个谈回伴侣关系也说得通啊。对啊，就是在我的标准里面，我觉得那样不好。所以我会不小心的总是想要把它推进到我觉得好的事情。对，可是我觉得如果我先谈回你儿子，假设他是可以接受剪头发，可是呢他是要那种就是有被尊重到意愿之后，他对于剪头发这件事情才不会那么排斥的话，那我觉得可能往前要去谈的就会是要去问他说，之前我总是会跟你说，什么时候到要去剪头发。说真的，在那个时候，每次我这样跟你讲，你心里的感觉会不会有那种被强迫啊，没有被尊重啊，甚至好像有被否定的感觉？对，因为如果他心里是有这样的感觉，而他没有说，那每次你跟他约说，哪一天要去剪头发，他其实那一个感觉涌上来的时候，他的配合度就会比较差。其实我都会觉得我已经做的很多了，我已经提前跟你预约了，我已经让你有2个选项了，我已经让你决定时间了，我已经就是很宽裕了。可是到头来想，他好像还是得，就是他到最后其实是没得选的，就是我看似好像给他很多选择。对，而且因为我觉得你刚刚有提一个点，就是说你已经改了很多方法了。对，我已经尊重你很多了。我觉得我做很多，唯独只差意愿还没尊重到。好，我改进。对，但是我想说，其实这个就是在关系修复里面一个很常见的情况。就是我以为我已经为了你退让很多，对，而唯独对方最需要被尊重的感受，或者是对方最需要被看见的想法，我们在那个当下他没有机会说。所以到后来他才会选择不说，或者配合度比较差。那后来你怎么解决？我其实有想说，就是等他想剪的时候，他自己会告诉我，但我还没等到。所以他现在是头发到脚踝。他想要变迪克牛仔或动力火车之类的。所以他现在头发真的那么长，对不对？没有啦。我觉得如果针对这一题，假设我真的要来解，对不对？治标的方式就会变成是安排那种100元快剪。这是治标的方式，就是哪天他心情好，我们出去玩的时候，刻意经过100块剪，但是表现的不在意。这边怎么有一间？但是就跟他说，因为我要去那边拿东西啊，你顺便剪一下。反正你等我也没事，你就先剪20分钟了，然后我去拿个东西。对，就是治标的方式，让他没得闪。好像可以试试看，应该可以试试看。但是我觉得治本的方式还是像我刚刚讲的，我们可以去想想看，如何可以在对话当中创造一个对话的契机，是去关心他。因为当他那一个内心一直在压抑的感觉，能够有机会去宣泄的时候，我们可以在那一次去好好讨论说，那还是你以后比较希望的是什么？因为我刚想到其中一个可能性会不会他把去剪头发这个行为、这个要求看成是我妈妈其实觉得我的形象好像没有满足她的这一个标准，我不确定。对，但是如果往这边有，
很有可能在那个当下的我们解决这题的方式就超简单，我们就一直夸奖，我觉得你的头发留到脚踝，我从来没有看过这么有型的。一般人如果是这样是蓬头垢面，在我的眼中你这样是帅到爆。确实啊，我真的觉得他怎么样都很帅。但是对，你看啊，那你就这个点一直给他，可能我没有习惯讲，但是我有想过是不是就是像我们之前在聊那种价值观排序，然后可能他觉得剪头发这件事情没有这么重要，他可能目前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在我看来是不合理的，但是他觉得他就是要跟朋友打排位就很重要之类的。对，我觉得这个也有可能。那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就能够假设真的是这个情况，我们就变成是挑他最无关紧要的时间，对，就是不是刻意安排，而是哪天他突然也没什么事，排位也打完，我就突然跟他说，走，陪我出去一下，拿东西，然后直接又拿东西，反正那个拿东西的旁边就是100元快点，这样就直接契合他的价值观过所以简单来说，就是我觉得如果过去我们是有因为态度比较强硬而造成对方不说，你就记得先处理意愿，然后让他被压抑的情绪有机会说出来，而且最后一个是你行为上要可以让他看到你不会再用这样的方式来对待他了，而当你能够透过这样的方式去努力，他的状态有改变，你就知道你解决到点了。那第三种情况是，其实对方已经有鼓起勇气说过了，结果后来引发了争吵或者是被指责，然后就久而久之就他也都不说了这样。哇，我觉得这一个就是很容易发生在以前争吵的时候。对，因为我想起有一些争吵的情况都会是说，你能不能告诉我你真正的想法？就对方一讲之后，我更生气，你知道吗？原来你的想法是这样，你这个想法可以吗？所以你现在是把我当成什么人？所以一旦呢，我们曾经要对方说出心里话，可是对方鼓起勇气说了之后，反而得到的是更激烈的这一个指责，那他接下来要愿意说的难度就会变得超级高了。那我觉得他的处理方式一样假设你是可以回想到特定事件，是对方有说出想法，可是你当时的反应很激烈，那你要记得找到合适的时机点，该把这件事提出来道歉，你还是要提。同时呢，你在提的当下，你要告诉对方，下次只要再遇到类似的情况，你一定会确保自己会怎么做，而且你的做法呢是要可以让他感觉得到安全的。这个概念比较像是一个人会选择用冷漠或者不说去保护他自己，往往是因为他无法预料过去伤害他的事情会不会再次发生。所以你要让他可以从不说到说，主要要处理的是要让他感觉到从不安全到安全。那他可以感觉到不安全到安全，从来不会是你一次的承诺就可以搞定的，对不对？所以他这个有可能你得透过长时间的沟通，当然你第一段还是你的态度你的诚意要拿出来，可是第二段是你的行为上一定要可以从这一点去闪过那第四点，对方不说的原因，有可能是过去的成长经验让他学会了不说。这边我想到一个例子，就是我们那一个年代的那个家长，我不知道是不是大家都这样，但是可能我小时候哭的时候，我常常听到点点这种就是叫我们不要有太大的情绪反应，就好像哭是不对的这件事情。所以长大慢慢的我们就好像也不太习惯去表达情绪，然后我能不表达就尽量不要表达。而且因为我觉得这样的情况比较像是一种就是创伤反应是吗？对啊，因为它的概念比较像是说我有情绪是不对的，而且我会觉得有点羞愧，是我怎么可以有情绪？而且我觉得它其实还会带来一种可能，就是当我最需要被支持跟爱的时候，可是没有人爱我讲一个例子曾经我看到一个那个国外一个心理学教授，他去一个 podcast 接受访谈的时候，然后他就问那个主持人有没有过创伤反应这样，然后那个主持人就说没有，然后他就反正就跟他聊一聊，聊到一件就是他小时候曾经在
学校有被性骚扰，而且那个主持人是一个男生哦，但是他回家的时候，他没有选择跟爸妈说，然后那个博士就突然说，你这个就是创伤反应，他说哈，为什么？他说你看哦，当你遇到一件让你很受伤的事，而你心里竟然判断没有一个值得相信的人，我可以跟他说，即便那个人是你爸妈。我觉得这个概念就很像是我今天遇到痛苦，遇到难受，我遇到需要被支持的时候，旁边的人是制止我，所以造成了未来我可能会遇到类似的事件，我心里会先假设讲这些没有用，意思就是我的情绪不重要，或者是我的感受不会有人帮我，我需要支持的时候不会有人支持我，那这样的状态呢，就会造成以后遇到类似的情况，我们就大部分选择不说。那谈回来第4点，就是因为如果对方你选择了这一个对象，你想要跟他好好经营关系，而对方是属于这样的状态，你要短时间要可以改变他的这种想法，你觉得难度高不高？非常高，应该非常高，对不对？对，我就觉得跟我在一起的人都很辛苦。所以呢，你一定要特别留意，就是说，如果你不希望他这样的反应越来越严重，那你反而就要留意哦2个点。第一个，不要去指责他这样的反应，因为你的指责只会让他更有机会去联想到你就是他之前经验里面那些让他感觉到受伤或害怕的人。对，没错。第二个是，如果你因为这样反而更焦虑，那你焦虑的时候，你很难去克制什么，你很难去克制你的说话方式，不会让他感觉到危险。对，因此这2个一定要特别避免哦。那我们如果遇到这样的题该怎么做呢？我觉得有几个心态哦。第一个心态是说，你自己要意识到这段关系你选择要的。对，因为我们尽可能不要去批判行为上的不同，因为你的批判不会为你带来好处啊。对，当然你可以站在绝对正确的那一方，这没有问题。只是你站在绝对正确的那一方，会不会只让他更不想跟你说？因为我们现在这一集的主题，现在聊到这边，都还是在聊说，对方不愿意沟通，不愿意开口，而我希望可以跟他沟通，我希望让他开口，对吧？对。所以我们现在如果要处理的目标是这一个，第一个就是拿掉那些他不愿意跟你沟通的原因，第二个是找出他愿意跟你沟通的理由。如果找不出来，就要去创造。因此呢，如果对方是因为之前的经验，所以总是这个样子，那你就要在3个层面去努力。第一个，从行为上可以让他感知到你跟之前的人不一样；第二个，极度有耐心。对，当他不说的时候，你可以告诉他，如果你的不说是因为你过去的经验觉得说不会比较好，那我会尊重你的决定。而同时我要告诉你，我跟你之前遇到那些人都不一样，因为我是会选择支持你的人。对。那第3点呢，是当他如果有一天愿意说了哦，一定要在那一次，你只要选择接纳，即便他说的内容跟你的想法有很大的出入，你都要可以选择接纳他跟你想法的不同。当他经验1次、2次、3次，每次说了真的都有比较好，或者说了之后他反而会觉得有被支持到，那慢慢的你就会跟他建立起以后你想要跟他说，他会愿意跟你说的这个契机哦。那第5个情境呢，就是选择不说的这个人呢，他其实对于这段关系已经在怀疑到底要不要再继续了，然后呢，他在想要停止这段关系的声音越来越大。要求哦，这个有种北风尾的感觉哦。我觉得如果到第5个情境，对不对？这个是不是那个制作人特别要刁难我的？没有啦，开玩笑。就是如果说到第5个情境，我就会把它分2类，好不好？第一类是说，在一段关系当中，尤其是能量很低的时候，或者是2个人在经历那种很长时间的争吵、失望，然后伤害，难免会出现这种念头。对，就是这段关系真的还要吗？可是呢，这一个念头是因为痛苦而延伸的，不是因为爱不见了。对，所以第一类情况是因为痛苦而延伸心里的怀疑，是这段关系还要继续吗？对，可是呢，其实爱还在。
好，那如果是第一类的情况，我们一定要特别留意哦。你要能够去辨识出过去双方有哪些事件，或者你的沟通习惯、你的相处模式，甚至你的选择，是造成他失望、痛苦的主要原因哦。你要可以辨识出这一点，因为当你没有辨识出来，很有可能你在跟他相处的过程，你还持续在做这些事。那这样他就会从不确定到确定的几率就变高了。他原本可能是走路往那个方向，你现在送他搭高铁了，你知道吗？所以呢，第一个一定要先辨识出来这一点，因为还有得救。对，因为如果你辨识得出来，你立刻停止那些行为，他状态如果变好，那就代表你找到关键点，对不对？可是呢，第二个情况是，那万一对方是真的连爱都快要消失了，该怎么办？像我自己，我有2个比较激进的做法，可是在谈这个做法之前，我们要先确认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这次的主题其实就是定在我还想要跟对方沟通嘛，对不对？那我还想要跟对方沟通，代表我还希望这段关系可以变好，而我还希望这段关系可以变好的原因，是因为我发现我之前做错了，而我还是爱着对方，所以如果我还是爱着对方的，我真正能够达到的最好结果应该有分几种。第一种就是我们的关系有救回来，因为他跟我相处，对他而言才是最开心的事情。第二个是我爱他，可是我已经发现他跟我的相处，我的爱只会造成他痛苦。那我是不是就要可以去想清楚说，那我现在是要选择爱一个人，不顾他的痛苦，想办法把他留在我的身边，这个就是我的爱，还是说我现在要选择的爱是，如果有一天我真正发现他也真的告诉我留在我身边，他只剩痛苦，他连想要的这个心都没有了，那我能够去接受他去追寻属于他的人生的这一个快乐或者平静，那这样的结果是不是也满足了我们对他的爱？只是这个爱里面有遗憾而已。为什么一定要先谈这件事？你知道，因为到这里啊，他已经进入那个关系能够救回来的几率不高了。对，这个所谓不高呢，大概如果是100%的话，大概只剩80%而已。所以如果我们能够意识到这一点，再来处理做法。所以第一个我可能比较会想要确认的事情是，他还愿意留在这里的原因是什么？对，我会先表达一个看法，我是很爱你的，我也很希望我这辈子就是我可以改正这些错误，未来我会明白说哪些是我该去努力的方向，对不对？那如果你愿意试试看的话，你愿意给我这个机会，我会努力去改正这一点。那如果我在努力的过程当中，你发现即便是这个样子都不是你要的，那我会欣然接受这件事。哇，这是很高的境界。对，我欣然接，因为如果我努力了仍然不是你要，那就代表就真的不行了嘛。因为我自己觉得爱的这一个感觉很特别哦，他来有时候是来的没有道理，对不对？对，他走也走的没有道理哦，可是最主要是他走了之后就拉不回来了。不信我们来谈一个概念哦，你去想哦，我们遇过的所有的人里面，看过的所有的经验里面，对不对？有多少人是爱不见之后瞬间爱又回来，然后比以前更爱的？香云，你有看过这样的事情吗？我没看过，就是一定有这个可能，对不对？可是好像我们都没看过，可能很少很少，对，真的很少见，对不对？因此我其实心里的一个假设是说，当有一个人经历过很爱眼前的这一个人，而他对他彻底失望了，下一次要再重新爱上这一个人，而且要比以前更爱，对不对？这样的几率有，可是难度真的很高很高很高。所以我们心里有做出那一个说我可以欣然接受，我努力过后你仍然选择不要，那你在跟他沟通的时候，他才不会感觉到那一个压力，他会觉得他比较有机会去选择。因为当一个人在不爱的时候，另外一个人的沟通方向是想要推进到你要爱上我，他是不是就是要求对方去转变他的意愿，对不对？通常这一个压力会造成对方更不愿意说。
对，因为他不想要去面对那一个得转变的压力。对，因此他的这一个小的应该说，所以因此这一个题呢，假设是到第2个阶段，对不对？我会谈的刚刚说比较激进的方式，第一个就是这样，对，但是第2个比较激进的方式，反而要变成是我们要能够去告诉对方一个点，就是你会有这一个不爱的感觉。我觉得如果换成我是你，累积过这些失望跟伤害，换成是我都不确定我的感觉会不会跟你一样，但是我再怎么想我都没办法成为你，我没办法替你感受这一切，可是我只能赌这一把，就是我很想要告诉你，过去我知道我做错了什么，对，无论如何，不管你的决定怎么样，我还是得告诉你我会愿意做哪些事，那你愿不愿意给我机会，我绝对都尊重你，甚至你有没有要现在告诉我也都没关系，可是我的决定就是我接下来我会去做那些我认为我应该要早一点做好可是没做好的事情，然后如果对方就是说现在太晚了，我就说没关系，在你决定走以前我都会这样做。哇，摔爆他，这边可以流一滴眼泪。你不要这句话讲完之后，明天干不爱啊，打开拍正得啊，不可以这样哦。其实我们这一次总共聊了5个对方不说的原因，我们还有机会去努力的。当然不说的原因还有百百种，而这里其实我想谈的就是关系修复的第1段哦，就是它的核心关键是你一定要找得出会扣分的这一些关键资讯。第2个是你一定要能够让对方可以感觉得到那一些他不要的、他害怕的、他受伤的，未来不会再发生。这个呢是关系修复一个非常重要的环节哦。那我比较是从我课程的方法论去谈这一些解题的思路，而我也想要特别谈第2个比较大的部分，就是我们比较容易产生的这一些关系修复当中你会产生的内耗，就是比方说我们很有可能会感觉到是，可是这段关系又不是全然是我错，对不对？也有他错的地方啊，对啊，那我为什么要这么委屈？如果我们会有这样的想法，对不对？我们要去想一件事哦，就是现在在这段关系里面是谁比较有可能会走？如果是对方，这时候就不是讲道理的时候，因为我们并不是关系修复的过程，我们就会不断的委屈自己，而是呢，我们在关系修复的过程当中是要面对那一些我确实是可以做得更好的事情，去承担起那些责任，可是呢，我们曾经受过的委屈，不是在修复的过程要提出来，因为你提，如果他反而一听到原来你就是认为我错，立刻走，那你前面所有的努力是不是就白费了？所以呢，我们如果要去提那一些我其实也觉得很委屈的事情，他的时机点就在当他也愿意为你着想的时候，当他也愿意去问你说，那之前我这样对你，是不是你也有一些感觉？那这时候你就可以把你心里的想法说出来，但是记得说法呢，一定要保持住你的说话当中没有任何的指责、攻击哦。那这一个指责跟攻击的这一个语言呢，以我教课到现在的经验，确实哦，有些说话习惯没有人点破的话，有可能你看再多的教学影片都不一定有用。所以这个也是我在开课的过程，我有发现到，曾经有同学反馈给我的一个经验是说，我已经以为我讲话够缓和了，我已经以为我讲话够没有攻击意味了，可是我没想到我这样讲完之后还会隐藏攻击意味，直到老师告诉我我才知道，而且这个确实就是过去会产生争执的点。因此啊，我觉得到这一个我们自己心里会产生的这个内耗，有没有委屈啊要处理，你就记得你的委屈值得找到一个时间去让对方看见，前提是不可以破坏你想要的结果。第2个呢，是你的说话方式、表达方式、表达的时机一定要抓得非常精准哦。所以你像我自己在课程当中也会特别去谈到我们怎么去分析眼前沟通的这一个对象，具体有哪些方式可以找出那一个关键原因，
争执的原因，我们自己会忽略的点，以及呢去分析对方究竟透过怎样的安排比较有机会在说话的过程你心里的原意可以传达给他，还有呢你在跟他说的时候看到什么讯号，你可以调控当下对话的走向，去确保对话整场都是安全的。其实我最近有一个感悟，就是说为什么我会盯在那里不说，为什么我这么盯，其实就是害怕在这段关系里面输了。那个输了不是说某一个具体的事件，而是在这一段关系里面的上下位。你记不记得我们以前在看那种《我的野蛮女友》的时候，会有一个标准在那边，就是我即使这么任性，我即使这样子，你都爱我，你就是完美男友这样子。然后可是我觉得最近有一个让我很深的感悟是，其实你找到一段很好的关系，是不是你在这一段关系里面不会输，而是你是在这段关系里面不怕输的那一个。哇，这个金句很可以耶。真的吗？对，我觉得这才是一个完美的对象。我觉得如果你现在有这样的发现也蛮好的啊，就是我不会觉得我做了这个什么，然后就是我在拉下脸，或者是我主动跟你讲话，是我委屈了，我低声下气对你。我觉得你刚刚说的那个不怕输有没有？它其实本质上会有一种我没有要跟你计较，而你也是一个我不用去计较、不用去担心、不用小心的人。这好像才是最巩固的一种关系。我觉得这样的关系它会存在一种很好的心境。就是这个心境是说，看到对方的时候，其实你是有十足的安全感。对。然后第二个是你对你自己也越来越有自信。好像是这样。所以你不会再担心你又怎么样，你够不够在乎我，你爱不爱我，你不会再去担心这些点。反而就会变成是这段关系你要，所以你决定怎么做。因此呢，其实我觉得聊到这题呢，因为这个真的跟湘云是没有捋过的哦，所以啊，我很喜欢他刚刚分享的最后的这一个思考，很适合拿来做这一集的总结，是因为啊，今天如果谈到关系修复，对不对？说真的，我自己心里的想法，没有谁100%没责任啊，对不对？当你过去有很强硬的说法的时候，好，我们现在谈回这一点，你过去确实有很强硬的说法，那难道没有是对方踩到你的底线吗？一定有啊，铁定有。可是呢，当你在这样的情况下，你指责回去了，难道对方是不能在事后好好找一个时间再来跟你说吗？其实也可以啊，只是当你态度更强硬的时候，他那个当下是不是也还没有找到一个更好的方法就跟你说，所以他也选择不说。所以选择不说，他是不是也要对这段关系从好到不好负上一部分的选择的责任？我先说，不是在谈说怎样选择害了谁，而是一件事情会变成怎么样，都是因为两个人在当中很多大大小小的选择，对不对？所以这个不是在谈选择的对错，这个是在谈结果是怎么形成的。那既然是这个样子，我们还要去修复关系，还要再站在对错之上，我们是会造成自己的心理很痛苦。可是如果我们今天的想法是这段关系我其实就是想要啊，我也不怕输。我指的不怕输是这样哦。最后一个在关系修复过程很容易产生的内耗是什么？你知道，就是啊，万一我这样修复了之后对方都不改，还值得我修吗？你要记得哦，提升我们自己的沟通能力，愿意为了一段关系去承担自己的选择的责任，这一些经验，这一些体会，都是为了我们自己，不只是为了对方。因为我们如果没有过这一关，即便再遇到下一个，你能不能保证不会再发生相同的事情？对不对？当然最好的情况是我们不用过这一关，就是这个关系你救得回来，然后你也学会了以后可以跟他在一起很久很久很久。好，这一集我自己觉得算是我们近期谈的内容啊，真的算是谈很多的一集哦。希望你们听到这边会有一些你们自己的感想，或者是有你自己的这一个见解，欢迎你可以寄信给我或留言给我，我们良性的沟通跟交流哈。那我们就聊到这边，我是 Jaco， 我是湘云，我们下次再见，拜拜。